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本视频还不错的话，请给我点个赞加订阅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在炎炎的夏日里，空调房里的温度与外界的热浪形成了鲜明对比，这种温差变化加上夏日多雨潮湿，很容易导致感冒。感冒本身并不可怕，但随之而来的夜间咳嗽和痰多让人难以安眠，影响第二天的精神状态和工作效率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茶饮，我们可以通过这个茶饮可以排除体内的湿气和预防温差大的感冒、咳嗽、夜间咳嗽和痰多等问题。首先，我们来准备一个橙子，用刀在橙子表皮划上印子，这样更容易剥壳。橙子是每家每户常见的水果，其实在传统的医学中扮演着重要的角色。它不仅仅是一种常见的水果，还拥有着被人们广泛认可的健康益处。橙子富含维生素 C 和多种微量元素，这些成分对于维持身体机能、能够增强免疫力有着重要的作用。在传统医学中，橙子常被作用于一种温和的补品，用于缓解感冒症状，特别是咳嗽和痰多有一定的作用。特别是在吹空调的时候，或者是冬天，寒风刺骨，感冒咳嗽成为家常便饭。一个新鲜的橙子就能化身为家庭医生。其实橙子能够有止咳、化痰与独特的成分密切相关。首先，橙子的维生素 C 是一种强大的抗氧化剂，它能够强化身体抵抗力，对抗感冒病毒。其次，橙子中还含有黄酮类和果胶，这些有效成分有助于减轻呼吸系统的炎症，从而缓解咳嗽。此外，橙子含膳食纤维和有机酸，不仅能够促进胃肠道蠕动，还能够帮助身体排除多余的痰液，对于感冒和咳嗽、痰多等症状特别的重要，可以说是像一个小小的自然药箱，不仅美味可口，还能够为身体带来健康的益处。我们先把橙子皮剥下来，然后果肉掰成小块放一旁备用，再把橙子皮掰成块状，用清水清洗干净表皮就可以了。接着我们来清洗一小块的生姜。生姜表皮很多泥土、细菌、杂质，我们一定要用刷子才能给它刷洗干净，因为我们不需要去皮，要保留姜皮。生姜是一种常见的调味品，也是一种常用的药材，它被广泛应用于可以治疗感冒、咳嗽、化痰和消化不良等炎症疾病。生姜具有很强的抗病毒和抗炎的作用，它可以帮助缓解感冒症状，如喉咙痛、感冒、咳嗽、鼻塞或者是痰多。夜里咳嗽、睡不好觉，也可以喝上一些姜汤。生姜还可以刺激胃液分泌，促进食物消化，还可以减轻肠胃道炎症和胃酸反流等症状，对降低血糖和胆固醇还有一定的作用。生姜中的一些化合物可以降低血糖和胆固醇水平，有助于防止糖尿病和心血管疾病，还可以去除身体里面的寒湿，特别是缓解关节疼痛方面有一定的作用，因为生姜中的一些成分可以减轻关节疼痛和炎症，有助于改善关节炎。生姜清洗干净后，把它切成薄片就可以了。接下来，我们先把橙子皮和生姜片倒入锅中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然后盖上盖子，用大火煮开，转小火，将它们先煮10分钟左右。接下来，我们再来清洗5克左右的枸杞。枸杞有一个非常好听的名字，叫做红宝石，常被人们用来泡水喝，深受很多养生人士的喜爱。枸杞泡水喝到底有些什么好处呢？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。首先，它可以改善眼睛健康。现代人的生活越来越离不开电子产品了，眼睛也得不到休息，
疲劳等问题很普遍。枸杞富含维生素 A， 它可以有效地提高视网膜的感光度，减轻眼睛疲劳症状，起到保护眼睛作用，还能够提高身体免疫力，降低患病的风险，改善睡眠质量，缓解焦虑，促进睡眠，还能促进肝脏的健康，减轻肝脏负担。另外，枸杞还有养血润燥的作用，对于气血不足、面色苍白、头晕目眩、心悸气短等症状都有缓解的作用，还能够起到滋润人体的效果，起到润肺、止咳、化痰，对于肺、肾、肝、阴虚、咳嗽、少痰、干燥、咽干、咽喉肿痛等症状都有一定的改善作用哟。枸杞的话，我们用清水轻轻的淘洗一下表面的灰尘就可以了。10多分钟后，我们的陈皮和生姜也煮得差不多了，它们的营养物质都已经释放出来融入汤中了。我们用漏勺把里面的陈皮和生姜捞出来，不要了。捞干净后，再把橙子倒进来，把枸杞也加进来，再加入1小勺的冰糖，搅拌融化。中医研究，冰糖特别适合痰多的、痰粘稠的、咳嗽等症状，特别是对于咽部有良好的滋润和物理治疗的作用，有利于局部炎症和治疗作用，并且缓解局部瘙痒，有利于局部炎症治疗，并解除喉咙干痒，阻止咳嗽反射，能够稀释呼吸道炎症和分泌物的粘稠度，使痰液容易咳出，有利于止咳和祛痰。用勺子搅拌均匀，再煮上3到5分钟左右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一个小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但对我来说可以让我高兴一整天。那么今天这个视频就麻烦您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辛苦大家啦！这道汤特别适合在春天或者是冬天、夏天来喝，特别是经常吹空调、特别容易感冒、湿气重而且浑身油腻腻的朋友也很适合喝。我们可以喝温热的，也可以把它放凉了，或者是放在冰箱里面稍微冷藏一下来喝，也是非常好的口感。小朋友也很爱喝，酸酸甜甜的。如果您也经常待在空调房里面的话，不妨可以隔三差五的煮一次来喝，能够很好的预防感冒和咳嗽的症状。如果您已经感冒了，晚上总是咳嗽，喉咙痒，有很多的痰，咳都咳不完的话，一定要试试这个方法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